62岁台语金曲歌后二姐将会留下许多脍炙人口的金曲。然而她在2015年宣布告别歌坛，至今九年深居简出，只有时不时出手行善的暖举流出。而临近年前，近日将会又再度送暖，默默行善的暖举令网友惊呼：天气很冷，但二姐很暖。据 ET Today 报道，位于新北市永和区的中田咖喱梦想店，曾在2023年8月发文表示，有位身障父亲与二个女儿到餐厅领取代用餐，身障父递给老板一张纸条，怯生生帮二个女儿领取代用餐。而老板注意到父女明明有三人，却只领两人份的餐，贴心的默默给了三份餐点，外加水果和油饭。故事感动30多万名网友，天后将会看到后也被深深感动。她透过关系找到这名身障父亲，再请朋友捐赠善款，希望他能照顾好自己和家人。将会也请朋友到中田咖喱捐赠5位数的代用餐，而这也是店家收到个人捐款金额最多的一笔。而如今时隔5个月，当大众渐渐忘记身障父的故事后，将会也没有忘记他们。临近过年，将会特地送上一份大红包给中田咖喱。中田咖喱5日上传一张照片，里面是一封超厚的红包袋，上面写着：中田咖喱，谢谢您们。老板也配文写下：感谢二姐将会第二次捐款代用餐费用，感恩的心，感谢有你。温馨的互动让不少网友纷纷动容，贴文一出，短时间就吸引20000人按赞，纷纷回应：谢谢二姐及老板支持善良的二姐，还有中田咖喱，积善之家必有余庆，这红包袋可以裱框了。二姐从歌声到做人都是没话说，二姐总是默默的付出。天气很冷，但二姐很暖，响应代用餐，让需要的人有顿温饱。谢谢人美心更美的二姐。